劝学，颜真卿。三更灯火五更鸡，正是男儿读书时。黑发不知勤学早，白首方悔读书迟。三更灯火五更鸡，三更灯火五更鸡，正是男儿读书时，正是男儿读书时。黑发不知勤学早，黑发不知勤学早，白首方悔读书迟，白首方悔读书迟。唐代书法家颜真卿的这首诗是劝诫人们要勤奋学习，不要错过读书的好时光。清晨正是人们读书的好时光，年轻时不知道及早醒悟，勤奋向学，到年老才来后悔，就已经太迟了。